这是一项滇西地区群众世代期盼的工程，这是一条贯通滇西走向南亚、东南亚的战略之路、富强之路、幸福之路，更是一条事关国家一带一路战略、重塑南方古丝绸之路、促进滇西地区跨越发展的交通大动脉，它就是大瑞铁路。大瑞铁路线路全长330公里，它是我国中长期铁路网规划中完善路网布局和国家实施西部大开发战略的重要举措，对进一步凸显云南面向东南亚、南亚开放的桥梁和纽带作用，对促进沿线地区经济社会发展、提升云南对外开放水平、推动我国与东南亚、南亚国家的交流与合作，将产生重大而深远的影响。高黎贡山地处怒江、龙川江两江之间，最高海拔3001.6米，垂直高差2466.6米。中铁隧道集团承建的大瑞铁路宝瑞段二标高黎贡山隧道，自怒江西岸横穿高黎贡山脉，跨龙陵县全境，进入德宏州芒市境内。隧道正线全长34.538公里，它是亚洲单线双动第一铁路长隧。该工程是继横广复线大瑶山隧道之后又一里程碑工程。2016年2月17日，中国铁路总公司副总经理卢春房视察高黎贡山隧道，提出把高黎贡山隧道建设成为世界一流隧道的目标。2016年3月31日，中国中铁股份有限公司副总裁、总工程师刘辉寄望高黎贡山隧道建成中国具有典型示范性作用的标志性工程。高黎贡山隧道是大瑞铁路重点控制性工程，是制约全线竣工通车总体目标的关键所在。工程总工期120个月，合同总造价36.28亿元，开工日期为2015年12月1日，计划竣工日期为2022年5月31日，增建二线工程2025年11月30日竣工。高黎贡山地质结构复杂，由于怒江切割较深，故相对高度甚大，山势陡峭而险要，是地壳抬升后受河流分割而成的断块山地，多为变质岩组成，下部有大面积的岩浆岩分布，具有高地热、高地应力、高地震烈度的三高特质，又有活跃的新构造运动、活跃的外动力地质条件、活跃的地热水环境、活跃的岸坡填表改造工程的四活跃特征，不同的地质条件高达18种，堪称铁路隧道建设地质博物馆，囊括了隧道施工的所有不良地质和重大风险工程地质条件。中铁二院从2007年开始3次调整线路，前期勘察专家组一致认为，大瑞线是目前国内艰险山区地形地质条件最为复杂的一条铁路，而高黎贡山隧道又是本线艰险中的艰险，施工难度在目前世界隧道工程领域首屈一指。中铁隧道集团是国内隧道和地下工程领域最大一家集勘测设计、建筑施工、科研开发、机械修造四大功能为一体的企业集团，作为地下工程领域领军者，始终站在隧道施工的最前沿。集团始终坚持技术研发战略，致力于隧道与地下工程领域新技术、新工艺的研究、开发与运用。针对高黎贡山复杂地质条件，采用长斜井、深竖井、大小 TBM 相结合的综合施工工法进行施工。竖井施工采用主副井形式设置，其中一号竖井主井深762.59米，副井深764.74米，它是国内同类工程最深竖井。二号竖井主井深640.22米，副井深640.36米，竖井采用煤矿矿井成套提升设备，主提升3.6米直径，每秒提升速度达到12米以上，散钻开挖，
中心回转抓研机出渣，整体金属滑磨衬砌，采用一掘一砌施工工艺，保证竖井快速安全施工。斜井施工采用主副井设置，主井长3850米，副井长3870米，为国内铁路工程最深的斜井。采用多功能台架配合人工手持封钻开挖，挖掘机装渣，自卸汽车运渣，施喷机械手喷射混凝土，保证工程进度。选用成熟开挖班组和熟练开挖工人，保证开挖成型质量。以新奥法为原理的施工技术得到了全面的发展。进入新世纪以来，以液压凿岩台车、混凝土施喷机械手、挖桩机、全自动液压模板台车等的使用为代表，钻爆法施工在机械化配套方面得到长足进步。TBM 隧道掘进机在西南地区铁路隧道施工中是首次采用 TBM 集钻、掘进、支护于一体，使用电子、信息、遥测、遥控等高新技术对全部作业进行指导和监控，使掘进过程始终处于最佳状态。针对该项目高地应力、高地温、围岩软弱破碎及涌水量等复杂地质条件，以集团公司牵头进行科研攻关，目前已开展复杂地质条件新型 TBM 研制及应用研究、高黎贡山隧道高地热环境施工关键技术研究与应用及深大竖井快速施工技术研究等科研项目。通过科技研发，研制出适应复杂地质条件下高适应性新型 TBM， 并解决深大竖井设备配套、高地温环境应对及隧道涌水防控等关键技术。该项目经理部成立技术服务中心，负责技术研发及科技攻关。同时，中铁隧道集团以市场为引导，项目为载体，从项目、企业管理提升及内部创新发展入手，在隧道及地下工程施工中引入 BIM 技术，通过 BIM 工点及应用，实现管线碰撞检查、方案模拟、进度管理、工程量统计、设备台班管理、监控量测集成、知识管理等功能。高黎贡山是国家级自然保护区、世界生物圈保护区、三江并流世界自然遗产的重要组成部分，素有动植物基因库、生命的避难所和野生动物的乐园等美誉，它是具有国际重要意义的 A 级保护区。中铁隧道集团将秉承“135”规划，以绿色发展为理念，以科技创新为手段，施工过程做到节能减排，以保护优先为原则，与主体工程同步实施，统筹兼顾，实现经济、社会、环保、生态综合效益最大化的绿色施工要求，建设一条绿色环保路。雄关漫道真如铁，而今迈步从头越。高黎贡山隧道施工工法涵盖广，工程规模大，建设难度与施工风险高，在国内外隧道施工领域首屈一指，被党和国家领导人称赞为隧道和地下工程领域国家队的中铁隧道集团，正以改革为动力，以管理为基础，以科技为先导，以文化为灵魂，不断加强和改善企业管理，推进管理科学化、现代化，构建符合现代企业制度。中隧人将以专业局的厚重和实力，以把高黎贡山隧道建设成为铁路建设史上又一里程碑工程为己任。